人体啊，在访问的这个复法来讲，我们人体是科技的科技的啊。假如说你们能够进化，对自己啊开悟很重要。假如说为这个身体付出代价，啊，这一世就淘汰掉了。所以给大众讲，好的经营在我们相关大佛寺能见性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永宁法师开示讲啊。山林空间，高山大海啊，日日能够蒙受我超度了，啊，不论是中国、台湾或其他国家都是如此。难以数尽的高山的大海众灵，都有机会在受我的超度下，处理啊原本所在空间。现在啊，受我慈悲啊，超度啊地球空间呐、啊，整个地球非常多的高山啊，不论是海拔较低的山啊，或是海拔极高的山，才能够有机会蒙受我救度。这些存在的山里头的众灵啊，都是难以计数。他们长年以来都在山林空间中，不论是山如何的变化，依然还是在山林空间。啊，不懂得啊，该如何处理？啊，如同在澳大利亚的山林，有几座山曾经发生过严重大火，整个山火啊烧毁了无数的动物、啊植物，乃至于鸢飞乱动，亦有人类建造的建筑的啊物被啊烧毁，伤害相当巨大。这些被大火伤害的生物，他们依然还在山中空间中，啊几乎都是在大火空间呢起死回来。大火灭了，啊，光秃的山林直径不再是当时火烧激烈，这林还是在空间受难，同样还在火热动啊。这可能大家听不懂啊，就好像我们现在啊常常讲最后一列人的人道的最后一列，假如你人道最后一列你痛苦啊，啊你在空间就在痛苦，像佛法给我们打开啊。大家闻到大法一定要见性哦，不然啊，有的身体不修行啊，灵性出来很痛苦。所以当时我法身一到，金光照在空间被解开，这个火烧山的空间也同样被金光打开，这一瞬大火停止，就这样暂缓一瞬间，好像一切都结束。所有的灵啊抬起头来望了一片金光，他们听见佛号声，赶快归顺佛号，快速逃离空间。在这处理的空间的众灵密密麻麻，都无法数尽，大批大批啊，快速的往前飞，飞入金光，随着各自的因缘路山上道中。啊，苏活的金光啊，啊，去到每座山，每座山的灵都能够蒙受救度。永宁也看见一座山，当时我化身一道。金光在最灵敏的动物最先抬头起来，他们知道这是能够拯救的他的金光。动物灵啊迅速求救，也对比较不灵敏的地层众灵，他们长期在黑暗中。当金光来到，还没有太大的感觉，不是啊，不过当时说一时一时的好了，他们呢、啊、渐渐苏醒，直到有机会得救，快速从山林啊。地理的空间处理速度相当快速，整座山也很多的幽灵啊，他们徘徊在山林空间无法处理。当金光来到，他们也是快速往金光飞啊，从地层尘土石头烟灰乱动花草树木等啊，及山林空间内的灵等啊的灵等等，全都快速处理空间。整座山也就在山林存在，啊，整座山也有山林的存在。当这三种众灵不断的被超度，啊，山林也愿意跟着一同离开，也包括山神守护的这座山，很多山神都很乐意看见自己山中的众灵得救。当然，啊，当灵大批大批的。被救走，他自己也同样求超度，随金光华离开山，啊，高山的空间不是一次能够度尽的，
增高上随着时代不同，有不同框架里面，啊，山林多半都是百年、千年以上的林呐、啊，很多因为执着而不愿意处理。二是在说一次次慈悲超度下，愿意走出所有空间，不再执着那座山林。阿长说超度中也能不断在学习，学了那份永远不舍一位众生的大慈悲心呐、啊。即使这个空间呐、啊，是我啊已经来过，但知道有啊还有众生未处理，所以我宁愿再次进入，而每一次的超度都让金光普照空间，让众女友去随光而去。现在超度空间越来越广，每个地方不论是山、高山、大海，啊或大地等空间，超度的深度越深，所救助空间众女就越多。感谢诸佛慈悲救度啊！好，我们来看贾博士。啊，贾博士讲变化世界。现在的人呐、啊，许多人都在追求名车、住好房子，但现在的时代越来越难生存，对这样的要求可说是越来越困难。在困难情况下，许多人变得也夹缝内生存。与夹缝内当中，许多人的心态开始改变，有些人使用上小聪明，有的产业不得不转型。这几年当中，特别是疫情上发生后，大环境改变，生存更是困难。这样的大众都每一个国家都有一定的影响。以看这个黑暗的分团啊，气团啊，渐渐好转，渐渐退去，但过程中残留的灰暗、黑暗已经深入人心，人的基本生存都是困难。心上更是不安，这不安的心啊，漂浮在整个大空间中。特别之前疫情严重国家，看到这变化，各个总理虽然可以用政策来帮忙人民，但是没办法真的安抚人心。在这非常时期啊，阿嬷相当努力，希望可以帮助众生，啊，跟各国总理喊话，但往往没有得到回应。时机每天都在变化，人心也每天都在变化。能够有意识的进化就相当可贵，学佛的进化是真正帮助自己的，让心啊可以静下来，可以不用在大环境下，不管我到大人物身上来哪个部位，我都会回归心，心是人体中区，心可以转动改变，当然我一个人在大人物身上显出力量。还是微不足道，但融合生长良性细胞还可以维持身体当中某部分变质。每天大人物生长许多变化，在变化中多数都受到外境影响，每天都有好几项大。好，我们看排位。好，我们看法经法门的某种叫魔语我魔语本是宇宙来选定这颗地球，因为我们以未来的观看，这个地球有我们可以发展空间，因为这地球有性别分别男与女，以动物来界来说性别的分别再正常不过，这是一种传承后代正常行为。说起来简单，但坏就坏在情感交流，情感是一种没有理性的东西了，一旦将自己陷入情感中，好多就无法克服自己。先不以为人为主说了，以动物来说，企鹅、狮子、老虎、孔雀，甚至蚂蚁在繁殖后代后，很自然就开始保护起他们的小孩，视小孩如珍贵，为了小孩可以做出任何牺牲、任何贡献，这样的心叫做天性。这个星球每个人都有这样的方面的天性，看着这个天性后，我们某种根本不需要放入多少人手，用串联的方式就可以快速达到我们想要的效果，踏出了
啊，易若星球的地步，我们要从一个小女孩下手。小女孩在家中出生的第一个女儿，所以受爸爸的疼爱。被疼爱下，小女孩脾气越来越大，甚至无法忍受一点不顺，只要一不顺就用大哭大闹，防止成为自己所要东西。在家中，爸爸一家为主，大家都尊重爸爸，所以爸爸讲的话像是圣旨一样，啊，没有人敢啊。啊，我一直想说，我想要吃新鲜鱼，爸爸就派人去抓鱼，新鲜鱼速度要非常快，不能够让它饿着。就这样，一生家里请的仆人开始动起来，没多久时间带了一条鲜鱼去鳞片，啊，开始进入烹煮。小女孩并没有说她想要那个烹煮法，所以厨房用了三种不同，啊，想让尝，就好不容易，啊，赶时间问可以让我吃入口，小女孩才露出满意表情。爸爸看到小女孩这样，表情也开心，称赞那个办事的人给她赏奖。从那时候，只要小女孩想什么，没有什么拿不到。啊，仗着爸爸对自己的疼爱，小女孩每一句说出来的话都是从鼻孔出来，拿他没办法。啊，上学爸爸给小女孩贵族学校交了一些好朋友，也跟他差不多个性。长大后，爸爸帮安排人生，让他嫁给有钱人，一生不愁吃穿，结婚两人心里像是公子哥。很多时候开始有了意见冲突，个性也啊冲动，谁不让谁。从小他是老大，女儿也是老大，所以我们都不低头。两个第一次遇到死对头，不让自己，两人都生气发怒，谁也不理。生下孩子，因为自己过去被爸爸这样教养，所以以爸爸这样子方式教孩子，什么都啊顺孩子，宠孩子。说到这里，这地球无知人太多喽，大家以为自己是对，坚持自己己见，某种控制一切，啊，这自然融入啊生活中。我们这批某种知道人类的弱点叫做关系的，父母与子女的关系的，情人啊的关系，家人关系，朋友关系，同时关系各种啊，各式产生，这是最终啊最紧密情感，情感让人人之间互相在意，跟互相拉扯，所以在自动起的作用啊，就是被我们给它搞了一团乱。我们跟人之间跳来跳去，让他们一个相爱一个相恨，啊，这个啊身体空间像人体不值钱的。现在闻到大法，哎呦，人体要见性哦啊，像你们有个性给某种给控制，说生气啊，这个啊这个生气愤怒、嫉妒不安等啊负面，当然也有爱，有欢喜放下等等拉扯，对人类来说这个很正常。对我们来说是从中操作，来来回回呀，啊，只要一点点动作就让它产生大波动，啊，这个一个很简单是挂在各种关系，就像一条一团线一样的互相剪在一起，这都是人与人之间关系。近几年呢，人类之间把戏越来越有戏，让我们有个经验，世间出现许多不正常关系。年轻跟老人相爱，老人跟女人啊跟女儿相爱，这当然有其他方法啊发展啊，某种从中干扰关系变成了，我们当然也从中加油。这都是世间已经形成关系，从源头男人的精子、女子的卵子、身体就是欲望开始，各个啊魔性的延伸。我们预计没错，这个地球正与男女啊。关系的越混乱，有很多啊，我们可以延伸发挥之术，啊，说同一个的小模，人类身上发挥同款，啊，这样的发展下去，自然会衰败，也是这个星球命运呢、啊。就打算控制年纪啊，一往下降，地球出一个很光的量，啊，此处会不断的放光。当这股力量每天在作用，我们开始紧张，紧张跟大力的控制连线，但发现本来我们受控制的被奖金啊法煽动，没办法被我们控制，他们心中啊是埋下了火种，这火种现在尤其心脏发亮。我们在这想，这样下去越来越多人影响，我们早已经啊
这个啊不好，视力很多被破坏，我们知道很多猫啊彼此说服，很多猫被说服，我们这些猫大抱不平，打算前来攻击，看准后我们毫不考虑的朝死我冲去，没想到还没碰到死我啊弹开，等到我们意识恢复便发生送入滑铅球啊，我们当然不公平不公平都没有人理会，反正我们在喊一直关照，全都被关照量才愿意软下来，当我们心软看见一个人全不同世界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魔语，来到佛地看到此地无时无刻都定放光芒，光芒相当慈悲啊，更为惊讶是使我的化身超度速度相当快，穿梭移动在各空间，不断打开各年代各个区域的空间，有形无形原本于阿赖原本一处空间都充满无尽的众灵存在，大多数众灵都是属于无知之间被所救起。我看一幕最后让我感动是说化身进入大海换大光明啊，沉积在海底的船浪，还有死在船上的孤魂野鬼啊，在一瞬间啊被火光啊这光束啊，这个看到光后抓到光束，全身是大大无法呼吸的样子，也在光中恢复，他们都急着想找家人，我很慈悲引他往光中啊，这只是超度其中唯一一个画面啊，啊还有太多不可计数，里面有书哦华生慈悲的啊下超度，无尽空间无尽现在有佛界啊，这一下全都化为一，跟着佛啊，回到真正的家，好感动。啊，我们看法清法师黄木摩中摩坎，这世间人类我一个也不放过，满怀恨意说出正法，行动无比，憎恨人类，啊，非要所有人类灭亡。我现在这世界是恶毒的世界，因为所有动物都是弱肉强食啊，强的吃弱的啊，弱的再吃更弱，这些是恶毒，我们非常痛。我是牛魔啊，牛魔界的魔王，名叫摩卡，我所带领全是牛魔啊，甚至我的牛魔子孙听了我指令做事，最主要在做就是攻击人类。三魔啊，以前我已经是一头牛，是一个恨性很强牛，我当年牛非常多事，每次都遭人宰杀，肢解我的身体，恨心伤害我的肉体，每次我被宰杀我都充满恨意啊，一次比一次恨，在我当牛以前呢，我就是恨性很强人类，但是我遭了非常大的罪，为了自己私心害了很多人，也有人告诉我所遭的必须好几次做牛马来还债，果真时候入地一受心还不够，上来了一个投胎为牛，不是普通牛，非常凶猛的牛，脾气不好的牛，和我身体一模一样，恨性很强，对人类啊有强烈敌意，养我的主人也非常不喜欢我这个牛，他越是打我越恨，就算把我给杀我还是会找他报仇，绝对不会就这样放过啊，他啊，那一次我的主人在我的肉体啊，肉体大到可以卖食啊，立刻将我杀掉，将啊过程中恨了连爱好都没有，任他宰我肉，每一个大嘴我灵就是更恨。那一次被杀之后，我很快随着业力去投胎一头牛啊，灵性又恨没有随着我投身啊，并没有随着我投身一个一头牛的消灭，我同样恨啊，可以看见我的身影充满血丝，有时还会变成红眼，那个红代表我恨，非常恨，谁吃我肉绝对生大病，因为我肉里含的毒素，吃了我肉人必得的蓝之症，这对人类的报仇。阿福斯这两次当牛，连当了七次牛，每一次都是被常人杀害，所以每一次我都积累恨意。最后一次当牛，我的主人用尽各方法杀害我，啊，他不打算将我卖掉，因为我是一头
养不胖的牛，不论养我多久，我还长不出肉，卖不了。后来他放弃我，开始虐待我，要去看我那双红眼，更令他讨厌，竟然将我绑在大树下鞭打，我没有办法逃。阿子任他伤害，主人在我打我，我的红眼越红，充满啊仇意。阿汉则是和所有自私人类一定要找人报仇。那时我真的没有被卖出，但主人还是照样将我宰杀，在某处清界将我杀来供养全家人吃，让他吃饱一顿，吃牛肉大餐，我肉充满恨意，肯定不好吃，而吃了会病。果然主人一家自从将我杀吃掉肉后，全家都得病，现在这大女儿发疯，接着李主人得癌症，主人全身经常无力，而他儿子小女儿都开始出身体状况啊，但不论哪一个医生都检查不出来啊，使他们全身百思不解。这一切阿斯的果报，吃了我的肉，付出代价。那时我不在断气里灵力个出去进入魔界，成为牛魔，招感许多人和我一样成为人类的牛灵，让他成为我的牛魔子孙，跟我一同对人类展开报复。我在人类生存地方用我的魔力，这个给澳洲人看，澳洲人爱吃牛。哇，这个很可怕啊！我在盘在空间被破坏地球天气，让气候变得乱啊！原本是该冷地方啊，温度越来越高，这样的炎热天气使人心越来越烦躁啊，越来越急，没有耐心啊！人与人呐、啊，很容易就产生摩擦。所以一个个爱生气、原本容易生气的人啊，我们控制整个地球，是我们看了变得像一个火球啊。这个佛就来自人类怒气，所以给大众讲生气对你们伤害最大。我的报复当然还不止如此的，越来越多人被我们遭受这啊被杀害的当下心中有恨啊，这有机会可成我们牛魔子，成为扩大势力啊，很快就将人类给灭。别小看我们牛魔，我们的恨气将大啊。这次我来找叔，是因为说一直在拯救地球啊，这个地球我们尽多少力啊，因为地球上生存所有动物已经坏了心，弱弱强食啊啊，我们不容许这样地球再继续运行，应该将它一切全结束，才能消灭万恶。所以我们来找叔，攻击叔，伤害叔，不让叔拯救就最好，趁这机会要说加强在地球破坏啊。然而我们大群牛一直靠近，运用魔力干扰苏王，我们只环绕着苏王身几圈，立刻被苏王发现，尤其苏王头部很快就感到魔众啊靠近，在极短时间将我们全抢净化净土。我观察我们大群牛坐在莲花上，瞬间恢复人生。其实我原本就是人生的，只是头上啊一颗牛头，少数还是牛身，那是魔力比较低的小魔。现在佛将我们净化恢复，牛头都变回人头，不再是牛魔样。坐在华净土看着这被我们讨厌的世界，我不懂是我啊究竟怀什么心，为什么想救这里能厌恶的地方。今天看见是我拯救地球的模样，他能千百亿发生啊，迅速将进入每个空间中，将将里头的众人一起带走。一句佛号很快就念完，但一句短短几句话，无数的众人就能像这样的能力，相当令人赞叹。我看的时候就怀了一颗就是怀了一个慈悲心，不论什么众人是人是魔，全都要救。也看见说救了非常多和我们一样受害动物，灵牛灵有很多得救，尤其说所在澳大利亚国家更有非常的密麻麻的牛灵在等待救助。我们从这里找到很多牛魔，不过现在他们跟我来到华清，现在我们不再报仇了。看说是不是我们想学术，只心中盼着这世间能力
不要再杀害我们这些可怜动物。像啊，我也给我们的师众弟子讲啊，听经啊，是改个性的。像人道很现实哦，现实在哪里？身体是假的。像我们现在人道不晓得身体假的，都为这身体啊付出代价太大了。阿习人道可不可以成佛？可以，每个人都可以成佛的。像成佛在人家讲好像是天方夜谭啊，就好像刚才的牛魔王华经法门的，其实啊，在我们这里的山林也听到，你一生气还是你有主观，你很自私啊，他们都有报应。他这个报应啊，我也给大众讲，像我们身体，它是空间的空间啊，非常大的嘞。像我们那个身体，佛也给你打开，它是一个宇宙。你只要有恨心啊，我给大众讲啊，你的身体会生病，而且啊，死掉都到魔界去了。你看魔界啊，我们访问很多，你也看到魔界是灵，它都在造业。像人道来讲，有这身体，它是科技的科技。人道好不好就要看个人了。假如你比较不私心不自私知道众生苦，会看，你会加紧说我也要来救世了。假如说你今天呢，看人看物看，看自己也不晓得自己的严重性，那我告诉你，你要成佛就很难。其实人道没有路的，那现在佛给我们一条路，这条路啊，就是成佛之路。这成佛之路也给大众讲，每个人都有这个条件。所以阿弥陀开始讲，孩子众生皆有自性佛性，相关之子皆是众生之一了。每个人都能够成佛，能有成佛一天，只要这一天何时来到，是于此世今生难有生之时，成为如说一般的肉身佛。佛也希望无量寿无量光修成佛道。佛无法入虚而入于六道轮回，何时得与阿弥陀说我应是像我们现在给他，每个人都有资格。那问题出在哪里？不知道苦。像人道很多不知苦，像你们几个年轻人哪个知道苦？等你生病了，叫天天不应，那时候知苦就来不及了。人体给大众讲它是科技的科技而且成佛容不容易？很容易怎么容易？现在你看看佛四十八愿，他都是在救度众生的像我们能够把自己给忘掉，看到众生苦，能够帮助众生破迷开悟一句两句都好，就能够帮助人不痛苦帮助人介绍这六字红名，你就赚到了，人生就没有白来真的。像我们人体给大众讲现在这个地球来讲，网络害了很多孩子很早就夭折了这网络好不好改要看自己了。像你没一天没网络就不行请问晚上都不睡觉还是在搞这网络，那你说害谁？害你的细胞你细胞开始枯萎，现在外面很多，现在我们相关大佛寺网站可以听的都有救的了。
像要看自己有没有缘，你越慈悲啊，自己越慈悲，能够有缘遇到大法。就好像你们现在很多年轻人呢，再来这里 啊，虽然闻到大法，不知道苦啊，不能做主了，还是造罪啊，占了还是造进入空间的啊。这人体啊，假如一直睡一直睡啊，我给大众讲，附体多了，会越来越没有能量。啊，所以有缘得遇啊，方有的速度。啊，如此一代孩子还要吃尽多少苦，啊，受多少罪，何苦如此？像你说不闻到大法不懂，闻到大法大家要珍惜哦。啊，一天过一天呢、啊，给大众枯萎。啊，一天有慈悲心，看到众生苦，啊，你也是众生之一的。啊，能够苏醒，找回自己，就把自己给救了。啊，如今呢、啊，佛与娑婆皆同时相关，这样子孩子能够渐进成佛的好机会。啊，当要积极啊，勇猛精进克服啊，困住与考验。其实这个困住就是个性啊。啊，像现在给你讲一分啊。讲十分可能只有听一分，啊，可能讲了十分了，你一分也没听进去，啊啊，这个是谁害谁？你自己害自己了，护体严重的嘞。像我们现在谁毁掉自己，都是自己毁掉自己。我现在看社会是这样。所以听经文化很重要啊！一口气在这世界能救自己，在这里帮助是最大啊！明白诸法实相，方有前进机会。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，诸法实相就是什么因什么果了。像某种现在很多在攻击啊，有没有用？没有用。啊，像你们攻击，你们就垮了。我是不一样的。啊，我觉得我很荣幸。啊，你们攻击表示我很值钱。真的。啊，所以啊，明白诸法实相，方能见机即飞。啊，像现在啊，啊，你看全世界孩子就刚刚某种讲。太好命了啊，养魔不如不要生孩子，可是人道不懂，说成佛，佛乃啊，佛乃大觉大智大明大理者啊，无所不知无所不能，但个体之事例如业力啊，这要需要个体的承受。这句话好像听不懂，什么这么大法啊，啊，这个大法啊，你的身体啊，这个体就是我们一个宇宙了。啊，你造什么因得什么果，都在你身体里面的。所以我们在这里就教人家纯净纯善。啊，能够纯净纯善，对自己帮助最大就是啊，不会被附体。啊，诸子啊，忍辱相关，啊，已经经过一个过程，克服许多。啊，外来的障碍，啊，如今的、啊、此生与此地啊，更要真正实际面对自己的业力，啊，冤亲附体、身体等事，能克服啊，破解这个问题，更是通过考验，灵性才有机会提升。像这个佛在教这个啊，为什么冤亲会附体？个性。啊，像你们好像睡觉是很正常，是很严重的。啊，进入空间大部分是都不能做主的。啊，佛在讲进来进入空间是另一个空间的嘞。
啊，所以要真正实际面对自己的业力了。像你不要看说啊，听经闻法了，啊，学佛不能践行，很可惜的嘞。像在我们这里来讲，啊，身心灵三者同时进化，仰慈悲心呐，啊，能做无做无做无做，千万不要有个性。你看魔宗，啊，牛魔王个性这么强，啊，很多牛个性很强的。啊，说你身中无助，啊，通常痛。像刚刚那个牛讲，他的女儿吃他的肉啊，就神经病。其实肉都有毒，而且肉都有85星宿。那个牛毛所养的那个细胞，啊，都是跟他个性一样。你说这是很可怕的嘞。啊，像我们在访问呢，大家要苏醒。啊，所以啊，身心灵三者同受净化，方能够同时啊发挥作用。啊，你身中无主，通畅通明，了了佛明而见自性，是为寻回本性之事啊！真的，像这念佛，很多人不懂。你今天来出世啊，只要会知六字红名，知道珍贵，你都能够救的，而且不会病，啊，也不会老，体力好。啊，像我今天讲的就九场了。我不像你们啊，都在睡觉，啊，都精力空间的嘞，精神好得不得了。啊，那为什么精神这么好？没心啊，越没有心呢、啊，就是这六字红名能量很好的。像你们进入空间，你说要往生，事情可严重了啊！都在空间怎么往生？不可能往生的嘞。啊，你家只要一个人进入空间，你不可能往生的啦。在我们这里啊，学佛来讲，精神呢越学越好，对你自己帮助很大的。啊，新的面貌称啊，称念六字红名，慈心啊，念佛所念的佛号，自当充满慈心。啊，慈与众生乐。当处于啊忧愁不快乐、哀伤不安者，特别能够摄受。像这个就是不知足了、啊。像人道不懂哦。啊，像闻到大法还会忧愁，为这个生哦。我们生不值钱的嘞，生都是附体的。啊，像你们坐在这里，一下进空间，一下进空间，你身体负担严重的。啊，这负担严重啊，给赵仲江啊，要进行就很难了。啊，应该是学我能量越来越好。啊，越慈悲啊，对自己帮助是越大。像你别看这六字红名，哎呦，能量好得不得了。啊，会念佛啊，啊，越念细胞越活化，它不是进入空间的嘞。啊，所以啊，当啊处于啊忧愁不快乐、哀伤不安，特别能够摄受受感，啊感化。悲心念佛所念的佛号，自然充满了悲心。像现在在讲这个念佛，我给他说：“你要救救你身体的众生呐、啊！
像我们身体中的哪一代都有的啊，因为你们福报不够，不像海泽福报够，哪个年代都有出来啊，哪个年代都在你身体里面的啊，只要你要有悲心啊，养心养性啊，把细胞改好啊，养心养性把细胞，你身体不会生病的啦。像我们今天有佛啊，啊，悲拔众生苦，当处于苦难者，特别能够摄受感化。现在孩子不知道苦啊，父母太宠啊，等他啊，这个受苦已经来不及了。现在很多，我看很多，现在听经也要有福报啊，听经就进入空间，你众生也没听，他不会给你化解的啊。听经啊，养心养性的 啊，怎么养心养性？改心，本来这众生都要报仇的，全身哪一代都有啊，你念了佛啊，听经闻法啊，自己改悟啊，心改了，身体的细胞就能改的啊。说慈悲心念佛，所念的佛号充满悲心慈悲心，不论是合着听了啊，都容易摄受受感化。所以一心念佛，一心者无恶心，此心专注，不善乱地念佛，这是大福报之人啊。像我们出家的啊，学佛了，都在空间的啊，你要带人家学佛，人家不跟你学。佛法很棒的嘞，啊，一心念佛啊，一心者无恶心，啊，此心专注，不善乱地念佛。像我们一心为众，假如你把自己拉进去，你就输掉了。像现在你看到，自私能不能见性？不可能。啊，在念佛没有心，念无念无念而念。自心念佛，此心无啊，无疑啊，自诚恳切啊，绵绵密密的，能量很大的嘞啊。无心念佛，能念而无念啊，无念而念地念，是真功夫。身体是科技，科技有啊，念佛则成佛。请自心念佛啊，这句话就好像我们现在给你们操作操作这颗心啊，啊，这个心呢啊，念佛念佛一直转啊，为什么用这个转呢？细胞也转了啊，念佛就成佛，请自心念佛，念自无心念佛啊，念自心是佛，心是佛，愿是佛，那不得了，你就翻页了，而且你这众生啊，你也百病不起，身体不会生病现在相关大佛师来讲啊，讲的经呢，佛讲得很清楚的啊，你心不改，众生不会给你化解，心要改哦，念自身是佛，心是佛啊，灵也是佛，身心灵皆是佛啊。现在念这个东西啊，啊，给到六字佛门来讲啊，你要有愿，真正的个性改啊，里面化解很快。像你不要看这微细一点点，心不改，总是不会给你化解的。
没有人懂得来。二次是全身细胞，冤亲债主户籍众生火魔众，任何众生有形无形有体无体之众生，全是诸众皆同念佛。看你有没有心给他改变啊！像我们身体附体很多啊，有个性就有魔众啊，你能够一直改变，真正的慈悲啊，在你身在冤亲债主变成你啊。法身就把你给救了。人体啊，我给大家是科技的科技哦。啊，你们现在就知道啊，真念佛不假念佛，不能骗人。你看我的能量多好，三天我不会睡觉，我晚上很少睡。你们大部分都是睡觉。法会也是一样啊，才知道这身体呀、啊，啊，真的污染的太厉害了。啊，这个修行啊，给大众讲，念佛就是把身体啊晶莹剔透，能量好得不得了嘞。我给大众讲又听哦，而且精神好，他不会累。真正为众，对自己帮助很大的。啊，全身诸众皆同念佛。啊，你看用这个心，而且你真的要改一心，不能有恶心。这样你一有事情啊，众生才不会给你化解的嘞。在现在相关大佛这三年来啊，在讲经啊，大家一定要听一个重点啊。不能成悔，不能生气。啊，假如说你身体很爱生气，还是成悔，你身体大部分魔众给你用处，它能附你的体。啊，你身体就是一个壳，你的身体就没用了。所以个性要改。啊，若能修行以念佛，自身中细胞冤亲债主，我们看到，或体众生或魔众的全身诸众，皆能随之共同念佛，更有转业。啊，真心很重要。像这个，你问题就在这里了。对呀、啊，啊，真心很重要。你只要是一心啊，大部分他看到你没有分心。啊，你在念佛，他会跟你念。假如我们有恶心，啊，还是为着生，他不会跟你念的。像这个很棒哦。像现在你们所看见都是自己害自己，没有人谁害你。像这身体就是你的。啊，你到底去经营能不能够，啊，这个经营剔透？现在你就知道这超度能量很重要。没人懂，像我这七八十岁里面啊，啊，都输我的，年轻人都输我的，啊，这就是学佛了，他不会累的嘞，啊，但是之前呢，勤加拜佛、念佛、诵经以听经闻法，啊，体内众生一同听法。啊，蒙受佛光，啊，愿同你，像你把自己忘掉了，南无阿弥陀，南无阿弥陀，一直念，啊，往光一直走，在精行很重要，要看啊，人体啊，给大家要不要救自己啦、啊？现在都是个体在救自己，假如你不救自己，就是像他现在一直枯萎，又进入空间，你看进得很严重的，啊，你讲经他一句也听不进去，都在空间。还流口水，很严重的嘞！啊，所以佛讲都是个体啊，啊，看自己的造化。说此为啊，转众生逃报之业，啊，在精进啊，自众生与自己一体，则为渐进成佛之事。
每个人都可以，身体是科技的科技。孩子们，请认真啊，请认真啊，念佛，专心念佛，一心念佛啊，自心念佛。像这个，很多人不懂，我有六字佛名，功德力很大，能量很强的嘞。啊，身心灵啊，身中细胞诸种同念佛，同入无心念佛，是为真念佛者坚信者。就好像说你今天念佛啊，把你身上细胞都带走，有没有？像我们不是出来讨债还债吗？就好像你有十几世，还有人给你写几世的，有没有？啊，自己改了，众生也改了，啊，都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，啊，不是啊，做人没有用，都是进入空间，那你就输掉了。那学佛好不好学？很好学。啊，勤有益，有没有看到？勤指的是勤奋呢，勤劳啊，奋起。孩子们，可有感受过勤奋的时心中的踏实感？啊，虽然同时减少了嬉笑、玩乐和睡眠时间呢，啊，但勤奋、嬉笑、玩乐、睡眠何者为啊？这里好像听不懂。我们是在救众生。这是自己享乐、自己自私的嘞，不一样的嘞。像我们勤有益啊，就是为众。啊，假如说你今天啊洗下玩乐睡觉，为这身体，你就枯萎了。啊，说人生为何？修行为何？出家为何？自己是要有自己心中的答案，不论是答案为何。勤啊，精勤，父母不懈。第一个没有白在这世界上，像白在这里，就身体给人家用走了，也不能作用。啊，现在冤亲债主不给人化解，他就叫你睡觉。啊，你就睡了睡，一直睡，啊，他也不听，世界众生也是很坏啊。我是讲你们附体的众生啊，啊，啊，应该啊。帮助他听经，有没有道理？啊，你内部听经，最少你也能够出来。可是现在就是个性不改，众生也给你个性不改，很严重的嘞。像我们现在给他讲啊，一个身体的个体，一定要改的嘞。改救谁？改救你这身体，能成佛。啊，与相关佛的，啊。分秒都有悟数，分秒都是见性的机会的。啊，与佛地、佛无私地展开，现在大家面前有没有看到？佛就在这里。我在讲就是佛在讲啊，啊，所以啊，佛光啊，无卷则地照大地四众弟子，啊，即入佛堂拜佛，每一位四众全身，但每一位是我能够摄受，就好像礼拜四在拜佛。啊，拜了躺在睡了，输掉。啊，能够佛光很强，拜五拜五拜，哎呀，法喜充满，啊，众生也法喜充，你把众生给渡出来了，要看你们啦，很重要的嘞。像我给大家都是救自己，没有救谁。个体有，每个人都是个体。啊，他就是不听话。啊，就是一直睡，啊，我们也想听也不行，就是睡。所以我给大众讲，这身体啊，个性要改。啊，救谁救你哦？没有救谁，都是救自己。啊，我们不管谁啦，个体啦，救自己。啊，救自己要发心啊，大心。啊，完全为众，把自己忘掉，不要思维就想到自己，思维想到那我告诉你，你身体绝对不能用。啊，你这都是为众，众众众生第一，众生第一，把自己给忘掉。这思维在为自己，不能见性的啦。很多人不懂。啊，所以佛地啊，佛无私地展开大家面前，
这句话巫师家都听得懂啊。啊，我也巫师一直在拜佛。啊，拜无拜无拜而拜，众生看你无心在拜佛，啊，他们拜佛，听到光他就走了。假如说你拜佛还是自己有自己的想法，啊，佛法很棒，这人体它是科技的科技的，像我讲三天呢、啊，都是三场，礼拜一、礼拜二、礼拜三。就九场，啊，三十天三天我都不累的，不用休息。像你们累的很累啊，啊，为什么这么累？上了，啊，只要有自己啊，很苦。像你有自己，中间也不给你花钱，啊，把自己给布施掉，啊，不要再想自己，可以成长。我给大众讲要听，这是我这三十几年走来的路了。真学佛，啊啊！每一位师都全身，啊，但是每一位师我能够摄受摄多少？有没有悟出？有悟出你就不会睡觉了。啊，睡觉也是你自己啊，见性也是你自己啊。开悟也是你自己 啊现在看到的身心有余力不足，哈哈，所以啊，有没有悟出啊？这一些要问问孩子哦。请问是主动心中啊发出一点，这请问好像你听不懂，你要责罚，就好像你跪了啊，在这个剪片对不对？睡着对不对？马上责罚。看你会不会折化。像以前我在修行，我不给睡觉，啊，我会折化。就这时间一定要啊，不要给他养成习惯。像我给大众讲的，睡眠很多，你要进行很难，人生就白来了。啊，假如你能够。驱使身体往前迈进，需要身体做心坚定、灵配合、三合一。要看自己的，像我也给全世界讲，王占天，我们是最后一生哦。啊，我讲最后一生呢，你应该听得懂。像这万灵万物有没有道理？啊，假如说你很会迷，啊，你要去哪一道也不懂。那我们现在跟着佛法，最后一生就是抓紧六字洪名，很重要，都可以救得来。所以需要身体做好，啊，心坚定，灵配合，三而已。啊，说直直做去，不用多说了，话多无益。啊，这个制作就是给大众讲啊。身体啊，它是科技的科技啊。啊，身体科技的科技啊，你越零污染，啊，它开发起来不得了的嘞。就讲这能量啊，你看看现在哪有能量这么好哦？这个佛法真的很棒，精神好，它不会累。啊，这个能做很多事，我做很多了。像刚刚，啊，我看时间还早，我五点又超多的，啊，五点半，我再出来了。我时间不浪费了，也超你们那不是超水，啊，看看给你们，啊，每个人可以醒过来。啊，自己能够醒过来，对自己帮助是最大。每一尊都是佛的，啊，所以直直做去，不用多说，话多无益。许多时啊，时间言多必失啊，口业从口而生，啊，与做的当下也是消弱孩子生殖障碍，所以一点一滴
放下心中挂碍，勤奋能够帮助自己达到目的，就是不讲话，多做。啊，做无做无做做做做做做做。啊，学佛无止失啦，这句话好像大家听不懂，六字洪名不能断的。啊，像我们都在想东想西，好浪费。这个头部想南无阿弥陀佛，啊，还是帮助人，这头部没有自己你就翻页了，有自己很难翻页了。啊，为什么？我们一生的宇宙都欠你一大堆，你有自己谁会放过你？这是我给你们打开的啦。啊，越想自己就越自己糟糕啊！能够讲有事就赶快做，有没有听到？把自己给忘掉，做无做无做无做。真的，人体真的是科技，你在我身上看到有它，我很开心的。我每天啊讲啊讲的都非常开心，这又重讲的，啊，下个礼拜就有新的了啊。所以学佛无止啊，因为。我以定中意识不断地在度众生，这句话你就要学了。啊，什么叫定中？无时啊无刻啊，把自己忘掉。你哪有病？啊，你哪会睡觉？众生啊，无边誓愿度，很重要的嘞。只要你都想众生，你身体就救起来。假如你想自己啊，你就一直枯萎，枯萎。我跟你讲，你有听无？但啊，阿佛无心，实在是度众之心亦非有心。啊，有心啊，有限量了、啊；无心无限量。佛很常以定中，我一分一秒不在定中。你就是要学着定中了、啊。啊，这定中好像你听不懂，没有自己的念头，啊，都是为众。你怎么会累？不会累的，而且睡得多，样子也会变形。我给大众讲又听，他会越哭，啊，我说你睡觉，啊，做梦，啊，你进去，众生就吸你的气，啊，说乃因佛为定。定也是佛的一部分，所以我们也要学定，就好像某种一直找我，啊，找就找啊，不懂啊，造业。像我一打就敲进去了，我今天早上敲很多，啊，奖金也干扰，什么都干扰。这是我灵敏的，假如灵敏可能就不灵敏，没有感觉，啊，这一灵敏就知道他到，所以佛无心啊有愿，啊因无心呢、啊、愿可无限，啊度众无止时，有没有看到？身体真的是科技的科技呀、啊，啊，我就是度众。啊，身体假如说你抓得很紧，他就一直哭，没有人懂他嘞。像我学佛三十几年了、啊，啊，现在跟着佛很开心的，啊，一有时间呢、啊、就赶快超度，啊，帮助人呢、啊，帮助我们四众弟子、啊，看能不能苏醒。啊，苏醒叫一尊佛，苏醒两个就两尊佛，有没有道理？啊，说勤奋尽力而为，活在旁与孩子一臂之力。啊，希望孩子们呢、啊，啊，意志坚定，啊，以佛道直至前去。啊，欲不解，请问佛，佛给孩子解答。啊，苏会，啊，苏王会带领孩子前行，孩子。要做的是听话，啊，勤奋勤劳，啊，奋起不懈，啊，如此啊，紧密配合，能帮助孩子早日觉醒。主要是不要想自己了、啊，啊，你想自己啊，你大部分负体就多，因为我们欠人家太多，
你越自私啊，你身体不能作用。啊，假如你是为众，能做做做做，不做不做，对自己帮助很大。真的，啊，佛与书哦不变，因为佛与书哦恒常一定中，都是为众啊。像现在里面呢，修行要把能量找回，啊，像你今天也是很累啊，好好的休息啊，啊，这个累就是有心就会累，无心就不累。啊，很多人没办法做到无心的嘞。家里面眼睛啊，赤裸裸看我，你看我三天都没休息嘞。啊，这个就是给你印证佛法浩瀚，这头不要去思维想自己，都为众。啊，你想自己，你会枯萎。现在枯萎弹幕都是这样，假如你能翻过来都为众，什么都为众，不是为自己，你就翻页了。像我教你，外面没有人教你的。像我从来不会想自己，啊，要怎么去度众？所以啊，会变的是孩子心啊，孩子们不定的心，啊，于是。心啊，未定会受外境转，故说心古地维持相望佛地为佛地清净之地，谨慎地带着孩子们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让孩子们日日不解，绝不受外境所困。啊，排除外境人事物干扰障碍。我们这里啊，要来这里啊，一定现在啊，就是做一个门口的啊那个牌，就是要先跟华西联络才能进来，不是谁都能进来。我们这里是禁地啦，像这里禁地啊，大家找回自信很容易，啊，不会随时都要闯过来，哦，不行。所以啊，这个叫做丛林啊，这样叫做听得懂。所以群众化解超度组啊为排除，所以减少冤亲债主。像这冤亲债主可不可以减少？可以。你头未中，你就冤亲债主很少，因为你假设为自己啊，自己个性又不改，众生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所以我给大众讲，最好是要慈悲啦，啊，你越慈悲越慈悲啊，你身体就越好，因为你带动他，他身体就好，也不自私，啊，对自己帮助很大的，啊，附体或某种干扰与障碍。帮助孩子早日进行啊，所以成就就是度众，众生心喜悦。像你呢，能够救度一个啊，不是只有人道。像你们现在做菜园，都可以念佛啊，他们家的希望就不得了。他们在弄花圃也一样，那个都是众灵呢，就好像你给他剪头发嘛，有没有道理？所以啊，佛与师父无求之愿啊，阻止勤奋前行啊，对自己帮助的。像啊，我的做人很值钱，像我很开心在做啊，一天当两天用。为什么？太多在听了，宇宙也在听，地狱也在听啊，整个空间都在听经的。他们是灵啊，啊，像不像我们的身体，它能够开发，这身体很重要哦。啊，身体是科技的科技，假如身体你是很自私，你就被淘汰掉，而且时间很短，几十年就没有了。啊，说心定啊，直至前去，孩子们，人生之路啊，诸多抉择而难定。来因有我，这个我也要拿掉。像现在笨就是有我，就好像说你有过去，也是很笨，都是放话的。就好像你从小到大，啊，这个30岁都是放话过，到现在找到说
啊，我要尽心，啊，我想找回自己，而且那个人家抓回来抓不回来，啊，这给大庄讲损失很大。像呢，假如说你进来我们这里，没有过去很好修，啊，就为众，啊，学佛教我们超度，啊，一直超度，一直超度，把自己给忘掉，很快见性的。这头部就是不能想自己，想自己你就，啊，进入空间。为众啊，像现在你们眼睛一闭啊，来不及喽。啊，为什么来不及？众生随时在你身体旁边的来。啊，说人生之路诸多抉择难定，来引诱我。啊，为了照顾我的身体，满足我的欲望，一直将我的需要先安排好。啊，有你之后方能言奉献布施，此为世间法，爱以轮回业力下安排进行。第一个位众，像我也给我们比丘、比丘的讲。佛讲说这里是净土本部，你就知道我们要一直开发的嘞。啊，总部啊，净土总部在这里的。那我听了这个，我就一直在做了，没有停止的。要接引众生的，若是修行，尤其出家，啊，以行为自信呢，就是注重，啊。度集众生身心目标，第一个个性要改，先把自己身体众生度重，不然身体都是从你身体出来的，啊，马上给你晕倒，他从你头部来的，啊，马上你不能做出从你身上出来，所以你要调这个心啊，真正的存你不假，一点点虚伪都不行。啊，这虚伪可能听不懂，我给你介绍。啊，突然想到啊，我要怎么样，众生就把恨死你。你就是有我把给我害死，有没有道理？你一有我，他就找你。所以这个我一定要换掉。你说这个我也不能用，都老扣扣了。啊，老了这样了，有用吗？很可惜的嘞。啊，有我能够化为最大救人啊，但是有我就很好。啊，有我你看看已经病卡哈了啊啊，要这个我干什么？啊，愚痴到极点了，在你胃中把自己忘掉，众生找不到你，啊，我要找这个人怎么找不到？原来你头已经转变了，哈哈，像我来教你的方法最好了，看你做得到做不到。假如说你还有自己身体，我告诉你。你怎么也防不了，啊，不是这里病，就是这里病，这里病就这病，所以有生有为重，啊，以舍我舍财色名食睡欲望，守戒啊为重，为进化之方向，为修行，这守戒是宇宙准则了。像我们不要为这生付出代价，不值钱。身体啊，它是科技可以进行的。啊，方有见性，啊，脱离死轮回及转业之修。啊，若是诸子明白此理啊，愿意依此修行，则心能定，定恶直至解决，超度了，超度最好。啊，能够为众，香佛都是在超度的，法界众生。假如说你们一个多小时进去的啊睡觉，哇，很可惜，就好像我在做法会，你们在睡觉，你们就输了。啊，应该是啊，这个佛在超度，我们也更大声啊，声音更洪亮啊。我告诉你，功德不得了，而且你们不晓得，在宇宙之间呢，啊，你的身色受多少，啊，量多少，都在你身上的。啊，你练了100，哇，你得100功德，啊，你练只有50功德，练了10的功德，大众讲啊，啊，像我们身体啊，它是放化，不能老，
而且现在老很快啊，只要你都是一直在超度，你这身体不会老，要学超度，不要讲说我不会超啊，就念佛说往光总就好了，而且走在外面都要念佛啊，你脚步走的时候要念佛，对自己帮助很大啊，能够开悟了也是帮助众生，像我们念佛不是念给自己听的啊，能够六字红名念好啊，众生听了，哎呦你这声音真好，我也跟你学，他念了他就脱胎了。像你们现在不懂得很严肃的问题啊，这整个空间大家都进入自己的空间，很严重，每个都是进入空间，而且都没有人超度。现在我们相关大法师我在超度啊，我们现在栽培啊，啊，就是你一定要突破突破，超度空间能打开，几万年几千年都打不开的。人道来在这里要珍贵哦，啊，不是笔拿起来就定中，啊，就定中去了。要为众啊！啊，像这人体来讲，啊，你在为自己一生呢，你就输掉了。你跟佛一样，啊，超度，做无做无做做做做，就把自己提升了。啊，说若是诸子明白此理，方有见性脱离，啊，生死轮回转业机会。你不转业就是生老病死了，像阿明啊，啊固执很固执，现在知道贴到铁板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贴到铁板啊！我告诉你，不赶快，他一直哭。我每天都有给你抄啊，你只要有改，改就有改进了。假如说你啊。我在给你抄啊，你们没有改进也是你们事，因为它是恶力啊，你的力量一定要改，每个人都有，我很平等的，我不想说我看抄他没抄我不会啊，像你们出家人啊，六七个都在抄的，吕仲也是一样，比丘啦六七个啦啊，所以若是诸子明白此理啊，愿意啊依此法修行，则心能定，定而自知全去。不要为自己啊，像我们给大众讲，自己是来救人的，啊，一直帮助众生，啊，学观想对自己帮助最大，以助净化啊足够，解诸障及困惑。像我们自己帮。防止自己自私自利不行的，像全世界，我也给全世界讲，只有这里啊，佛带我们在救人，完全存好心做好事，行好事做好了，而且速度非常快，做慈悲喜舍为示众无量心，啊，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。慈悲喜舍为事无量心，你就把自己给救了啊！真的讲自己都不能用的啊！你看这个人道就很苦了啊！自己不能用的，个性要改哦。像我们啊，慈悲喜舍帮助人。啊，自己细胞也不老，不老是为了救众啊！啊，家人，你看拿钱就亏，啊，这样就睡，啊，站着就睡，你人体太可怜了。啊，有没有救要看自己，个性改就有救了。啊，个性都要慈悲了。看什么都慈悲，没有厌不慈悲，就把自己给救了。还是你有个性，还有个性，哇，
你现在已经进入空气，再有个性，每个人又苏醒，你体力更差。我给大众讲又听我。啊，为修行因啊，具备啊，具备自信。为自信啊，本有，为度众所需。真的。像现在你来我们贵宝地，佛在教你，啊，佛在重用你，你不得了啊！啊，我在讲，有没有听到啊？啊，跟着佛，你看不得了。啊，你不听话就跟魔，啊，跟魔就会枯萎，啊，样子就越来越变，不能做主。啊，跟着佛，谁都好，啊，一心。帮助人破迷开悟，啊，为自信本有，为度众所需。像一个自私的人啊，对自己伤害最大，就是身体已经毁掉了。千万不要自私，我给大众讲又听。啊，只要你自私，跟佛心就不一样。啊，那给大众讲，你身体就已经开始枯萎。啊，为寻自信者，当先寻为之啊之，啊善良之本性。假如你心呐 啊一直改，全境身上，啊全境身上好像自己感觉，看这个善，这善，这好，这善，没有一样不善。你要一百一百去做才能翻页，啊不是你我善，看到人又不善，你还是不能转业。像现在你们也看到，是缺少教育，哪个不善？啊，哪个人都是人之初性本善，有没有道理？只是教育不同。啊，你的教育，啊，这个看到有佛法的教育，完全导正，完全慈悲，你能做到这里，你就放业了。没有人懂。不能做主很苦啊，是在我们这里啊，你在外面啊，人家把你丢，我跟你讲要听，就好像现在不行，有没有啊？人家丢他的嘞，拉起来就给你丢的嘞，所以啊，一定要知道大慈大悲啊。以相关行为自行过程，践行后大能大力显于用，方知真正自度度众而行。先把自己身体度了，啊，你身体不度不行。先改自己，啊，存好心做好事，行好事做好人，把这里心改了，你才能发挥。假如你心不改，你要去度人。啊，你没改，人家看不起你。我给大众讲要听，你们都要听。啊，假如你改不了自己，你要去度众，人家不会给你度来。在灵界来讲，他很聪明的嘞。啊，第一个自己改，像我们这臭皮囊不值钱呐，啊，多多做好事，什么都看好，不要看一个不好。啊，说不偏行啊，何谓偏？啊，不正，啊，即离正道，啊，为愚常，非行正道，非正理，非正，而令啊身行言语啊失于常态，故不偏啊，啊不偏行即行于正道，以正念正语中，像这个十善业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，不妄淫，不取不良食，不恶口，不贪不嗔不痴。这十三业你没有遵守，你不能尽心，而且众生也不会跟你化解。像我给大众口出莲花了，什么都看好。像现在谁害谁，他们自己害自己的，都是自己害自己，没有人害你。啊，学佛一定要知道大根大本，啊，一点偏都不行，啊。超出啊，越轨就完蛋了。
身体人家大部分都进来，像我们宇宙这么多的众灵，你一偏啊，大量进你身体，啊，你说你不分层，你当然分层了。那现在有身体还来得及，来得及，已经正，正而不邪，静而不染。啊，自己啊，觉得自己不行，他第一，啊，自己还退后。啊，不要自己都是啊第一啊，伤到人家不好。像宇宙中的你一片了、啊，你身体就不能用了。啊，为什么他给你吊嘴分层？啊，你真正的正而不邪，静而不染，人家不会附你的体，你才能够用的。像你们现在大部分在吊嘴分层啊。大部分都是有偏的、啊，没有人懂啊，都不偏心，心不偏是为人的之基本，孩子们，确实如何行啊，往往不能自主，而由啊环境所塑造，由因果业力所牵引，啊由个性习气所使然，为冤亲债主附体众生魔众所行实当紧，啊紧接。在我们这里啊，魔众啊，你看那魔众满天飞的，魔众是灵界的啊。其实魔众受报很多，就像我们呢来这个澳洲十几年，他没有伤的嘞。那时候我就讲说，奇怪，澳洲怎么没有伤？结果问了，他才两百多年的历史啊，不像我们是五千年历史啊。啊，但是现在。看到山一直在高，啊，结果我眼睛一看，下面都压零了，都在受报。但我们在讲这个，你们大家要苏醒。你们个性不改哦，对你们自己伤害很大。我给大众讲要听，啊，什么因都要受什么报的，他不能骗人的，个性不值钱的。啊，像我们，啊，现在把这个宇宙整个打开，都是为着身体付出的代价。没有养心养性呢、啊，啊，真的为什么？啊，那你这身体的代价，你们看到了，就在身体报，给你枯萎，给你不成人形，很现实啊。佛法就在这里看得见。都在你身上报，他不会在外面的。所以啊，学佛很重要。像你们现在来我们这里啊，佛开始，老师开始，好好的经历，一点知识都不行的。而且呀、啊，只要你有我，刨山打海，你身体根本就不能用。我给你们讲要听哦，不然谁不想见心？他也想见心，也进入空间。虽然拿佛珠，他眼神在空间的嘞。真的，你叫人家看会看，我们这里没人会看，只有我会看。真的，啊，听经啊，不是听一百，没那么简单的，你要看。第一个眼要开了，你才能救人呢。眼不开不能救人，很重要。像我们现在定型的，有时候改都改不来，有没有感觉？啊，像现在啊，里面那个。那个爸爸看到才知道从小没教，其实人都不懂，没那么简单。像你妈养了这么多孩子也不懂，只能溺爱，有道理。还好你还会苏醒，不苏醒就是出世就是淘汰了，啊，来这世间就淘汰掉了。主要是不知道苦。啊，你想知道苦，说我的家庭怎么样？
啊，我应该要在成长。啊，知苦的能够上进，大部分都不知苦就不会了。好像一天过一天，很可惜的嘞。人体是科技的科技呀、啊。啊，现在你啊，一点动作、一点观念、一个知识，你身体就给某种啊进来了。它所以就在你身体这宇宙之间啊，随时可以带着来。而且现在你们为什么能量比较不好，就是有众生进来啊。啊，你能量好啊，众生不会进来。像你不要看我在讲经啊，啊，有时候在讲经啊，中午啊，啊，某种想攻击我，啊，我都他知道他进来，不是进我身体啊，我真的在攻击我。我讲的经更大声，你不要讲这条路哦，你没有正念啊，不好走。啊，你只要有私心啊，你身体就人家用走了。啊，你要讲那我不学佛，你不学佛更糟糕，啊，身体全都给人家用走，啊，身体就是一个傀儡了。学佛的好处就是导正啊，啊不偏啊，真正找回自信的。啊，所以孩子们，啊。不偏行啊，行不偏是为人之基本的。确实，如何行啊，往往不能自主，而由环境所塑造，而由因果业力所牵引。像这个很危险的嘞，环境塑造，啊，因果牵引。所以早一点认识佛法的教育最重要，啊，不然这环境啊，人家看不好，你不会，你心平，你什么都看好，那就改了。再来这业因果报，啊，你看自己波动，啊，里面众生就苏醒。我教你们方法，啊，最重要就是改心，改心呢、啊，把里面的众生啊，啊，通通改，真心改，你的心真心改，细胞都改，啊，你不会生病。假如说你不是真心改，你心还是很自私。那我告诉你，你会生老病死，就好像他现在来这里，生老病死，病老死。啊，假如是连我们这里是病老死，那不如法，就是没改。我给你们讲要听哦，他也是现菩萨给你看的。啊，学佛很现实哦。一点都不能假。啊，既然出家了，全贡献，没有自己，对自己帮助最大。啊，出家你看看，还有贪嗔痴慢，人家怎么会放过你？没人懂他。啊，所以为冤亲债主户籍众生魔动所行，啊，实当要啊警戒。若会由自己主灵做主，如何能够不偏？啊，这个很严重在这里啊！像你们现在贵宝地有在听经，人家叫你偏呐、啊，为自己绝对不行，我要正。啊，人家叫你偏绝对不行，你要正，你能救自己。假如说你偏了，好了，没人看到我偏没关系。那我告诉你，你只要这个念头魔动进去，你就开始辜负。很快就进来，像我现在的抓魔抓得很紧。我跟你们讲，你们大家要听哦，比丘、比丘尼都要听哦，包括四众弟子。啊，你一偏了、啊，你看看，啊，若是偏心，将遭恶因的恶果，皆受苦。啊，进来你不能做主啊！啊，以自啊，以自。啊，以自之身呢、啊，所行之事，不论类之灵性，由谁做主，皆是受报。而且你假如众灵受主，你是枯萎的，啊，样子就枯萎，而且他吸你的身体，你比较没力，
力量比较没有。像这今天讲出去全世界听，很重要的，非常重要啊，一点私心都不行。只要你想见性的，不想给附体啊，一定要把自己布置掉。这头脑不能再想自己，你再想自己，为自己自己，我告诉你，不能见性，全身附体的。看你要见性还是要全身附体，生老病死啊，报之轻重与其心啊，其心而论，这句话大家听不懂啊，你越自私，报的越重啊。若能够得上知识指点和贵人相助，得以返回正道。从此以后，我把自己布施掉，没事做，不做，不做，做做做，啊，什么好好，人家讲什么重好啊，这个好就不动心了。像我们现在一句重话，一句话啊，你就燃烧，哎呦，这事情可严重的啊，不在呀、啊。不再造恶因，却无恶果，而能够阿弥陀佛。都是啊，像现在你在这里听佛讲经，谁害你啊？啊，就是你自私自利害自己的。啊，请记住哦，佛号常随，而且这请记住佛号常随，你要跟佛相应的。啊，你念的就像你们在。战火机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吼吼吼，出去！他不会出去的。我跟你们讲，你们要听。啊，是用柔软心的啊，众生啊，一直练，一直练柔软。啊，众生看你改，他就走了。啊，你赶他出去，他恨死你。你一抓我出去，我也不出去。我跟你们讲，你们要听哦，战火机很重要，还怎么相关？啊！弥陀下令具老居士，是我是诸子之上之士，既是贵人，当啊珍惜此因缘啊，这个殊胜法缘，精进才会出去。啊，这个随佛行佛道就是主，在我们这里翻译很容易，看自己。像这个珍珠来讲啊。啊，人人喜欢的，尤其日本人最喜欢。日本人养珍珠最多了。啊，像我们现在也给大众讲，希望极乐世界多了是啊。啊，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啊。啊，就像我是80年代的人，有没有到了70年代的人？啊，珠宝我看的太多，因为我是做珠宝的。那个年代啊，珠宝已经不行了。这句话你们好像听不懂哦。就是那年代啊，真正的珍贵都被这空间给收走了。啊，空间收走你也听不懂哦。我也给大众讲，人没有福你没有办法得到了。啊，你有福啊。珍贵的像夜明珠啦，以前呢，古代常常在演戏，就有夜明珠啊啊啊！现在你看看，在这年代哪有夜明珠？很多人不懂嘞。啊，那为什么西方极乐七重囊存七种罗啊？哈，这皆是四宝。那个地方是纯净纯善的嘞。像假如说你能念无量寿经啊，不是无量寿，阿弥陀经能够了解，你不会去造业了。啊，为什么我们这世界没有这种啊七种难存七的啊罗宝啊，皆是四宝，都是在西方，人家是诸上圣人具有处。像人体都是个体哟，自己污染自己受报，没有人救你的。像你要早一点学佛，对自己帮助最大。所以人们喜爱珍珠啊，是心中宝珠之一。啊，因其品质啊，亦有价值之不同。上好的珍珠啊，大颗圆润啊，光滑，啊，无任何瑕疵的、啊，
代表圆满富贵为师的所爱。佛菩萨胸前的珍珠宝玉啊项链，及阿弥陀的胸前之啊圆满如意玉佩啊，那是佛圆满三身所化现出的尊像，这是表法啦。其实佛不是这个像，哦，不得了，金光哦，圆满。你看到他的脚很大，啊，他是脱光脚的，速度很快的。你们是看不见，很可惜的。啊，而且脚还会沾到泥巴，上上下呵呵。啊，才知道啊，这个身体来学佛法的科技，这科技不得了。也就是六块，你还得写，一句话就进空间，明仔再来写，也拢鬼神重的。他们也在听经啊，所以他头疼的，我就看见了，看见就要出来了，看见。我在讲你众生啊，啊啊！观世音大师之所见之珍宝啊，珍珠宝饰啊，也是清净庄严之相啊，是诸佛菩萨之慈悲世间相好庄严，所以啊，令大众心啊赞叹欢喜啊，皆是灵性提升后自性佛性所行。啊，像书哦，意思随时有见性灵性法身所现之不可思议。这个好像你听不懂啊、哦。现在在讲到我超度，其实我变化万千的。像我在第一重天啊，我翻个跟头，啊，已经在二十八重天。我翻跟头很厉害的，而且我脚步啊也是脱光脚，我没穿鞋的。所以这个佛会讲出来，就是看到我在超度来，啊，所以如华身超度时，千百亿啊，身有无数的千百亿；如前众时啊，能帮助众生回到过去，啊，几世停战，全家团聚，嗯，家园恢复。你们好像听不懂这个、啊，我把大洞解开，啊，你们有一千世，对不对？我都看得见。只要你的众生找你啊，啊，我是几世啊，我马上把它恢复原状，它就能化解，不然孩子怎么有那么容易就好？像那个病已经都不行，有没有？啊，讲完了，有没有的？是病很重，这个就是你们要学的啦，你们才能身心疗法。而且我讲说，赔啊，黄金百两。马上一箱打开啊，亮晶晶，啊，众人看的生发型啊，化解化解。这个假设你眼睛能看得到，对自己帮助很大的。啊，要大力啦，就好像我请他的众，我都很大力。众生有时候说尽我出来，啊，他会缩到他的气管里面，我就要出来。他们又慢慢的出来，这个大法你不学的太可惜了。啊，所以烟灰软动，外衣脱掉，恢复原状等诸事，啊一啊，满众生愿。啊，你家众生都在空间，你给他的本来空间，他都跟你化解，就好像他把那些啊头。再掉了城门，啊，几十个头的，马上回头。佛法很厉害的嘞，只要你眼睛看得见就不得了。啊，一满众生愿，啊，能够解除苦，化诸难。啊，令啊众生接受，啊，超度化解。啊，西方极乐世界七宝，其中
七宝宝树、黄金、白银、琉璃、水晶、琥珀、美玉、玛瑙。啊，其十七宝乃是一代啊一代表数字。西方啊之极乐美好何止七宝，啊，与西方的菩提道场，有诸摩利宝、众宝之王以为璎珞。啊，及啊各类的珍宝。啊，真都亦是其中一宝，所以啊，皆是弥陀大慈悲平等心、大愿心所显。啊，其实现在的珠宝都回到西方了，有人道没福啊！啊，人道怎么没福？心量太小。像我给大众讲，你心量不大，不能践行。你没看看，你跟人家相处，都是心量很差。啊，都是很保护自己，人道你看到了吧？现在我们这道场也有好几个是这样，才知道这事情的严重哦。心量不大，不可能尽心的啦。啊，所以其实不论七宝、珍珠啊、璎珞等珠宝，皆是众生，皆有灵性。啊，其外形啊，虽现各种不同珠宝、宝玉，啊，宝众生皆有自性活宝。你听这好像听不懂，我刚才给你讲过，你要听清楚啊。中国来讲，五千年历史，对不对？啊，珠宝多不多？很多，夜明珠也多，有没有道理？人没福报啊，啊，自私自利啊，收回西方极乐世界。你看，七宝珍珠都是灵性。没有人看懂才来啊！你有大福报啊，啊，珠宝。像我们现在人道来讲，真的要改造了。个体啊，自己就自己好，别人不好。像我们啊，像我们大佛是在介绍，全是一体观，很多人做不到。啊，你做到就翻页了。啊。所以人家珠上三能就是七宝珍珠璎珞等珠宝，纯上的，就好像魔洞到了华净土，改变了。啊，你看这五浊恶世，他叫你生气。像我们现在，假如说在五浊恶世跟人相处就生气，那我告诉你就是魔洞。很多人不懂哦。啊，所以施以众生皆有自性佛性。啊，这因为业力造作不同啊，投生不同珠宝类，有没有看到？西方本是一个平等世界啦，其中所见的各种殊胜庄严亦是平等，有没有看到？它自然的来，像你说啊，这个珠宝来讲。演戏有没有？古装戏很多都是有藏珠宝，有没有？啊，像古代人也比较淳朴了，像一直战争，不要讲说年代多久，啊，明朝、宋朝哦，啊，这个清朝你看一直战争来哦，其实人心呢真的很可怕，这就缺少佛的教育了。现在啊，这个假如说这总理啊，像澳洲总理。能够看到佛的开示啊，应该要来找佛。这个整个子民啊，都要学佛才来。啊，现在人道都太自私了。像你们在这里啊，很珍贵哦，给你保护的好好，给你不去造业。在外面呢、啊，只要你请求，你就附体了，身体就不是自己了。很多人不懂的嘞。啊，所以西方是一个平等世界。啊，其中所见各种殊胜庄严亦是平等。啊，以佛菩萨之心，无有高低呀、啊，啊，优势之分。对弥陀而言，每位众生都有佛性，一定要学佛这一段话很重要。对弥陀而言，每位众生都有佛性。那我们现在人道不是，我很有钱，我很高。啊，你是
啊，悲剑我是像以前电影常演，有没有？其实啊，每一位你看佛今天能够啊，对，给我们讲，每一位众生都有佛性啊，只是念头错了，念头。现在我们就是在改念头了，啊，完全是纯净纯善，就把你自己给救了。假如你自私，你不能成就，啊，一点事情只要想到自己，你要来见性很难。我跟你们讲，你没有听我，而且你不赶快转了，你一直枯萎，就像他一直枯萎这样。我跟你们讲，你要听。啊，不是看他哭，应该的，不是，他不知道转。啊，把自己布施掉，不要有自己要做无做无做。啊，你的做还会叫苦，那就不是自己，还是自己。啊，做无做无做都不苦。我教你们要听哦。啊，像你的个性，就是把你给害死。你看这个性害死人呐、啊！啊，为什么不能做的？个性把你自己害死的。啊，所以佛菩萨之心呐、啊，无有高低呀、啊，啊，优势之分呐、啊。对于弥陀而言，对每个众生都有佛性。啊，像你假如学这一段，你就能够成功。啊，你是不是缺少教育？哦，给你教育，你就是有佛性，你就救起来了。现在佛就是这样在救我们啦。假如你能看经看得懂，你就把自己给救了，啊，不是你特别啊厉害，啊，你厉害不慈悲，也不能见性啊，啊，所皆平等对待每一位众生，却因众生之心之分别啊，有喜爱偏好，这个都不行。那你看现在人大都有这个。啊，人到处在受苦啊！啊，故希望啊，虽为理平等、事平等世界，啊，却有边地及四处三辈九品。就像你们现在啊，来这里也不是真信佛，啊，不是真信佛。假如说我不在了，你们呢，功德做在边地一层。啊，真正的信佛。这给大众讲，四徒三辈九品可以的。很多人不懂啊，乃因啊，希望众心之所向不同，这心呐、啊，心未平等，理事物有别，灵性资质不同，故与往生时自然至相应之地，而显不同之境，就好像。二十八种天，你怎么在一天，人家在十天，个性不同，慈悲不同。像给大众讲，都是自己自救了。今早的能听得懂了、啊。其实身体它是借你用，你搞这身体把自己累死，啊，这身体也不吃掉，能做无做无做无做，自己情深。啊，灵性提升，你就把自己灵性给救起来。现在佛都在救你们的灵的嘞。啊，假如你身体抓很紧，你跟佛在拉扯，啊，佛要救你，啊，你偏要生，啊，佛要救你灵，偏要生，那就没法，你就枯萎了。这是大法，哎，这大法。啊，所以此为啊，学佛因之啊，啊，若能够往平等性迈进，啊，这个好像听不懂。啊，像富贵来讲，我千百亿啊，啊，啊你是个贫穷，啊，这再来讲，人道是这样，我觉得自己很高就不行了。你看，以平等迈进，个人的积功累德不同啦。在人道已经养成习惯了，高低差很多，啊，对自己伤害最大就是自己。像这个佛法很棒的，
啊，你假如能够听进去啊，你能够改，有身体还来得及。啊，现在有身体为什么来不及？人讲经你也听不进去，就一直进空间，啊，怎么来得及？很严重的嘞。啊，没去你就听进去，没去我都是会改。那我刚才你还有希望。啊，没去你就已经走了，啊，又走了，啊，这里又引诱你走了，这个好像大家听不懂，贪嗔痴慢才是迷失没断。像我们引诱我们进空间的，啊，就是这世俗很多没断，他这引诱你空，不然怎么会一下就走，啊，就不能做主。这不是在这里没有人给你打开的。没人懂，佛法很棒的嘞，啊，看你自己呀，要不要救自己？啊，我们救不是救这身，它叫灵。啊，灵啊，要有灵敏觉知的，而且能量好。在我身体现在看到，像你现在，啊，黄彦祥跟我三天，啊，华为跟我三天，你们看我累不累？你们累还是我累？我看他们都在睡觉，我照讲，我讲得很开心的嘞。为什么？众人太多在听，啊，每个进来都不行，啊，老的年轻进来都不行，都在睡，才知道五浊恶世很可怕啦，没有人懂。佛法的浩瀚啊，给大众讲啊，主要是成佛啊。啊，假如你能够成佛，对自己帮助是最大。像现在你看，佛一直要救我们，因为人体啊，就好像说你可以打开空间。啊，那佛为什么不能打开？它是灵体，而且这是宇宙准则。啊，人道是我要发心，我救人不行，我有钱我就行不行啊？这是意思讲给大众听的，啊，就我要救人，你就救了，而且人体好处在你可以防疫，啊，你要看到防疫的医术很多，自己防疫再来，啊，我舍不得我给人家用，你看防疫自己往生喜欢极乐世界。像人道啊，这个网站很多在听啊，大心量对你帮助最大。现在网站很多人在听，而且珍惜相关大佛是很重要。啊，你说在讲岁数来讲有没有道理？啊，你们年轻的身体都没有我好，能量没有我好，有没有道理？啊，现在的问题就是你一定要把这思维啊，不能有思维要拿掉，你要清头了，啊，咱们给你写牌位再超度，这头部要写，啊，能请啊，赶快请出来，对自己啊，啊，能净化，可是你自己本身要改，啊，像佛法来，它不是用思维的嘞，啊，我们都是当下的。就好像我做什么事，啊，我这里要怎么样，当下就知道，不用去再想，这就是佛法了。啊，假如你们不能当下，我给大众讲，用思维啊，众生就行。头不能思维的嘞，像没有人给你讲这么细，为什么现在佛讲？啊，都会把我讲出来。你要知道啊，我一天当两天用的嘞，我是真干的嘞。啊，我这个真干，因为呢，你们不成长，佛跑掉就不行的嘞。啊，我一定把佛抓住啊，不然他们也往不了生的嘞，没有办法往生的嘞。啊，能够在济公里的多一点，啊，都给你们四众弟子成长。主要是尽兴啊，
啊，所以啊，相关行为自信过程啊，践行后大仁大礼之嫌啊，余用方是真正制度度中身心，每个人都可以的啦。啊，像这人体啊，你不真修行，不晓得这个人体它是不会累的。那灵性它不用休息，那我们吃得多就是吃得多啊，在运作的累，所以啊，常常人讲修行呢、啊，最好不要啊吃得太饱。啊，人七分饱，八分饱就不行了。像我们的大量吃，大部分都在分层。啊，它一直在运转，就像机器啊。啊，所以人生之路啊，啊，为了照顾身体，满足欲望，也是将我们需要，啊，需要先安排，就错误了。要听经的。你们的身体是科技的科技啊，啊，若是修行，尤其出家人，爱心为自信就是度众，几度众生身心目标，啊，有生为重，啊，第一个我也给大众讲，就是度自己的，像我们身体重量太多了。像给你睡觉是不给你听，他恨死你啊！真的，你家不能听经，众生很恨你。假如说你听经，眼睛张开啊，一听众生欢喜。这我看到很多，像以前呢、啊，我们呢、啊，啊，在听净空大法师在新加坡，哎呦，每个人眼睛睁得大大，听着净空大法师在讲经，啊。这个像一个吸引也很满的，欢喜充满，没有人懂。